2月10号左右会在那边开董事会。台积电亚利桑那州厂12月完工典礼喊卡，但身兼台积电董事之一的国发会主委刘进清漏口风，明年2月在美国有活动，加码透露台积电未来3年国内设厂规划。我知道在高雄跟台南呢、啊，高雄台南，然后再来嘞，因为每一年都要设厂、接下来台中也会有。刘进清补充，水电问题政府在积极沟通，外界同步关注。美国商务部日前拍板补助台积电亚利桑那州厂66亿美元，除了原规划的2纳米先进制程，还传出关键技术 A16 制程未来也会移到美国。台积电有跟我解释哈。那 A16 是产品的部分哦，那产品的部分其实要看，如果它 A16 一般来讲进到3纳米是有可能过去的，有可能过去。那你也是乐观其成吗？倒不是乐观其成不乐观其成哦，这是一个政治因素。刘进清说，虽然美国成本比较高，但若买方接受并下单，台积电就会出货。川普胜选让业界担忧护国神山关键技术出走，近期也传出台积电调整 CoWoS 产能规划，通知海内外设备及供应商，2026年设备需求量及交机计划暂缓，未必是一件坏事。面板级的散出型封装 Fan Out PLP 这样子的一个技术，未来会不会取代 CoWoS？这个部分其实台积电目前也正在进行当中。 AI 趋势变化快速，加上进入川普2.0时代，企业短程海内外布局都得端看时局，滚动式调整。三立新闻陈世雄、杨家健台北报道。